皇帝即位后，为使四海升平，八方归顺，遂派大元帅薛仁贵驰骋九州，经历大小战仗无数，攻无不克，战无不胜，经历十有之变，终至宇内平静。正是江山代有人才出，有谁料到骊山老母的一个意外，竟然造就出一个日后能与薛仁贵并驾齐驱的巾帼英雄。然而，这个小女孩的降临犹如灾星降世，刚出娘胎便造成极大破坏，亲娘更被天火烧死，亲父无奈之下将之遗弃。这个命运坎坷的女孩，自始只有名没有姓，她的名字叫梨花。臭婆娘啊，竟敢在太岁头上动土，我今天就让你们知道大爷的厉害。哼，马大富，我倒想看看你有多厉害。我不管你们懂不懂得什么妖法，今天你是死定了。来呀，房间烧死他们。怎么回事？我怎么跑上来了？这就叫斗转星移。把我放下来，谁救我？哎，姑奶奶，把我放下来啊！马大富，饶了你容易啊，把你家的不义之财全部交出来，本姑娘就饶你一命。哼，我看你是要钱不要命啊！姐妹们，不，我要命不要钱。我把钱全给你，姑奶奶把我放下来，把我放下来啊！求你了。好，记住你说的话。下。我是个孤女，不，应该说我是一个由母狼养大的狼女。由于跟狼群长大，很多人都叫我妖女。更说我是个懂妖法的妖女，下乡告诉我那是法术，说来也奇怪，我从来没学过，那是天生的。我就是这样奇奇怪怪的长大。我好想找回我的双亲，我好想问他们为什么要遗弃我。我知道总有一天会找到的，因为从小到大，每逢月圆之夜，我都做着同一个梦，梦见自己在一个木盆内，身上有个什么令牌，还有很多梨花。野狼母亲，我说的对吗？报！讲，据探子回报，大唐军队不日将攻打锁阳城。啊？要打仗啊？哎，我最恨打仗了，那样杀下去要死多少人呢？哎，寨主，打仗好啊。你傻啊，这打仗有什么好的？你想啊，一打仗就有死伤，到时候战场上肯定有很多没有主人的马，之后我们顺手牵马，那些马还是经过训练的军马，不比我们跑步去打仗来得强啊。真的假的？我觉得有道理，他说得非常好。
这样呢，我们又不用花钱，又有马，而且我们从来都没有看过打仗，我们还可以去看一下打仗到底是怎么回事，对不对，姐妹们？对，好，传令下去，我们天狼寨所有的姐妹们随时准备，顺手牵马。好像不想杀人啊，不杀人不好吗？我们不是也没有杀过？不要打了！叫你们不要打了，还打！请留步，姑娘。哎，姑娘，请留步。感谢你出手相助。请问姑娘尊姓大名？姑娘，你是刚巧路过还是？不是路过，我是特意来看你的。特意来看我？我们认识吗？我也不能确定你见没见过我，但是我见过你。啊？哦，奇怪啊，我怎么觉得你的眼神那么熟悉呢？好像在哪里见过一样。我的眼神是不是很熟啊？
啊！我没摸着，想不起来，只是觉得眼神有点讨厌。我讨厌？啊，不，也不完全是讨厌，就是那个眼神，那个眼神很奇怪，怎么说呢？着火了！着火了！糟了，中计了！喂，别走啊，话还没说完呢，你为什么讨厌我？我觉得我长得不丑。姐姐，你要看到什么时候啊？这大家都饿了，咱们回去吧。是啊是啊，你别吵姐姐了。就是啊，姐姐可能在想怎么去抢马呢。啊，你看姐，这哪是有心思去抢马呀？哎，姐，你看大家都饿了，咱们回去吧。啊，对呀，是啊，我们回去吧，姐。是因为我做了一个梦，他好像就是我梦境里的人。究竟是什么梦啊？就是啊，在我的梦里，我穿着凤冠霞帔，他穿得红红火火，好帅呀！谁说的？是不是你说的？你再说，掌声掌嘴。站住！干什么？来者何人？你管我们是谁？我们抢劫，留下粮草，饶你不死。亲本家人，奈何做贼啊？你管我们做不做贼呢？抢劫，废话少说。打开粮草，供一众女侠享用。啊！站住！咱们打劫那么长时间，没见过这么草包的，这么大方啊！上！是。啊！站住！是草包！啊！草包！草包抢草包，天造地设。你们到底什么人？敢劫大唐粮草？是你啊！我不记得了。我？是你啊！是我。没那么丑吧？不丑不丑。哎，那么巧，姑娘。好巧。对啊，劫粮草啊。对啊，你运粮草啊。对啊。哎，既然是姑娘你，那看你救过我们的份上，今天的事情。我就不计较了，啊，回见吧。相公，相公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干嘛？你就是我的相公。我在梦里就梦到过你，好喜欢，这就是上天注定的缘分。相公，终于找到你了。你下来吧。我们这辈子注定要走不近了，相公。如果你有病的话，最好就不要耽误了，赶紧去看大夫啊！喂，疯了疯了，走！不准走，懂不懂礼貌？我话还没说完呢。姑娘，你懂不懂礼貌啊？大白天的跟人说梦话。我说的不是梦话，是实话。我真的在梦里梦到过你的。啊，寨主，你做的这个梦，梦见的就是他呀？我跟你从来都没见过面，你怎么可能梦见我呢？你是不是想男人，想疯了？就我们这里男人多的是，你喜欢哪个类型的都有，你喜欢哪一个，我帮你提亲啊！不许笑，不准笑，不许笑！你们这帮疯女人，赶快走，不许挡我们的路！闭嘴！让我们走可以，除非你跟我回天狼寨给我做压寨夫婿。姑娘，天气真的很热，如果你想留下来的话，我不阻止你。那我们先走了啊！走吧，不许走！想走，除非赢了我手里的剑。说实在话，我从来不跟女人动手的。可是，如果你真要闹下去的话，那我也只好奉陪了。好啊，一言为定。如果我赢了你，你就要答应娶我。哼，好，
如果你输了，那以后就不要再烦着我了。好，说话算话，你们谁都不可以插手。是是。哎，你们也听着啊，如果谁插手，就军法处置啊。好，知道了。来，来，你来，你先来。来呀、啊！来来来，请请请请请啊！回去跟我澄清吧。喂，走。喂，走走、哎，你们不用管我，快回去通知鲁国公。别通知鲁国公，记得吗？走下，走走。走喂，你看够了没有啊？我有几个问题要问你。我还没看够，不过我可以边看你边回答你的问题。你问吧。第一个问题，你说还有其他人知道我们绕道运粮草，到底什么人呢？寨主，寨主，什么？30里。知道了。是。喂，30里？什么30里啊？没什么。第二个问题，老实说，你应该知道我是什么人。你把我绑起来，不怕我爹带兵来剿平你那个？什么，什么天狗寨啊？哼，我有什么好怕的？我们之前有言在先，如果你输了，就要娶我。喂，我们有言在先，说的是比武，不是比妖术。有区别吗？总之我就是赢你了，对吗？其实我是一个很讲道理的君子。而你却是一个胡作非为的妖女，我们中间根本就存在一个很大很大的距离，我们根本就不可能在一起的。哼，你说的真好。怎么样？你看，这个是你娘，这个是你爹，不错吧？太过分了，简直没有天理，没有人性，太过分了！你把我爹娘当什么呀？当几块石头啊？你还当媳妇呢你？我看不下去了，太离谱了！啊不，哼，
看不下去了我。你听我说吧。寨主，有人闯山，说是来要人。什么人？是叫陈金定，他说他是薛丁山魏过门的妻子。金定，丁山哥哥，喂，不准过来！我问你，你是不是他魏国门的妻子？还不是。如果我不这样讲，你会出来见我吗？啊，还好说说而已，要不然平白多出两个妻子来，不是要烦死了？两个妻子当然烦了，但一个妻子就不用烦了。那你说，你跟他到底什么关系啊？我跟丁山哥哥是从小长大，青梅竹马。算是很好很好的朋友，那就好了。你可以留下来，等我跟他办完成亲之后，你可以喝一杯喜酒。丁山哥哥是不会娶你的，你放人吧。你要的东西我已经带来了。这是什么？贺礼呀。你绑丁山哥哥不就是为了钱吗？如果嫌钱不够的话，加价好了。我想你是误会了，我不是为了钱，我是真心要嫁给他，因为我做了一个梦。我拜托你不要再说那个梦了，好不好？报，站住，还有20里。管他呢，让他们去劫粮草吧。劫粮草？喂，到底什么事啊？薛丁山逃跑了。什么？杀不杀得了你？动手吧。哼，上山下乡，留在山寨守护山寨，去去就来。是。丁山已经走了，你别枉费心机了。哼，我知道他在哪儿了。是两个。救命啊，你怎么还阴魂不散呢？我不会娶你的啊。我是来帮你的，不过你还是要娶我的。我好想自杀呀。我明白。金定姐姐，你们是怎么过来的？他就像狼一样，沿途竟能嗅出丁山的气味。哇，你果然是个妖女啊。有人。闪。当然是救人了，要不是为了你，我梦里的夫君……哎，我拜托你不要再说那个梦了，再说我会晕的。梦！哎，你怎么还不晕呢？晕呢？喂，梨花，我说你别梦的了，赶紧救人要紧。还有你，我不会忘了是你救了他的，这个账我早晚跟你算。哼，说到抢东西，我可是行家，等着我啊。哇，这个妖女好厉害。丁山哥哥，我相信你比她更厉害。她竟然大模大样就走进去了。如果说她是奸细的话，刚才大可以把我们抓起来。不知道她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。你是谁？为什么要告诉你？给我滚！你带走。奇怪，怎么会没有人阻止他们？哎，你们说他会不会什么移魂大法呀？所以他叫青莲，如果他动的话，我们早就被他操控了。没准你哥和他已经成亲了。
你谁呀、啊、你？哎哎，姑娘，有一种杀人方法叫欲仙欲死，看来正好用在你身上。哼，口出狂言。现在我还可以饶你一条生路。哎，侄儿，看来你们时而失忆，又处于下风了。放人可以，把粮草还回来。嗯，休想！韩鲁，你犯得着趟这浑水吗？现在反虎只被暴打一顿，再往下走的话，咔嚓，连人命都没了。快放人吧！让开！大哥，救我！让开！大哥，走！大哥，救我！袁贵呀、啊，老夫押运粮草姗姗来迟，罪过罪过啊，罪过罪过啊！鲁国公，你言重了。本帅终于可以放下心头的大石了。哎，你们两个没事吧？没事，还是。走快点，走，嗯，走走，快走。丁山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跪下。袁尚，别动。嗯，您就是丁山的爹吧？爹，你别理他。哎，莲儿，怎可无礼？嗯，想必这位就是天狼寨寨主梨花姑娘吧？袁尚，你认识我啊？我知道，姑娘为本君立下了汗马功劳，本帅一定会好好赏你啊。嗯，嗨，不用犒赏了，将来我们都是一家人、啊、我是您魏国门的儿媳妇。乖爹、啊、爹，你别听他胡说。他抓了反虎。反虎？反虎？先抓了反虎。樊将军，辛苦你了。哎，元帅，我那么辛苦地把他抓住了，你对他这么好。薛伯伯还是想跟韩将官修好，当然要善待他了。嗯，嘿嘿，哎，还不赶快谢元帅不杀之恩。谢元帅不杀之恩。范虎，这次看着你爹的面上，就饶你一回。懂。但是为了防你们两兄弟再次捣乱，只好暂时委屈一下。嗯，待攻克锁阳城之后，自然会让你回到韩将官。你们要好好善待樊将军，带走吧。走。哎，你看看。元帅，你们这仗得打多久啊？说不定啊，但现在粮草已足，军心大振。嗯，相信不日便可攻克锁阳城。对。不日是多久啊？一天？得一天吧。这个。打仗的事谁能说得清呢？嗯，除非立下军令状。嗯，什么叫军令状啊？那现在就立吧。梨花姑娘，路途辛苦了啊，赶快回去休息吧。我不辛苦，我还着急回去呢。打仗这个事情啊，这是欲速则不达，不要太着急啊。那怎么行呢？你们都不立是吧？我帮你们立。哎，你给我回来！来者何人？天狼寨寨主梨花。你是他们派来的使者？不是，我是不想看到你们再继续打仗。嗯，声东击西，放箭。这方天画戟。相公，你来救我啊？相什么功啊？
拜托你不要捣乱了好不好？回去吧。我不回去。如果他们不停止打仗的话，我们两个什么时候才能成亲啊？大姐，你想死没关系，但请你不要连累大家好不好？你看看，为了救你，我爹要出动多少人马。那位梨花姑娘虽然有点鲁莽，但是立于千军万马之前仍然毫无惧色，难得难得。薛仁贵，你若是想打，我们就决一死战。放箭。想骂你就骂吧，不要这样走来走去，我头都晕了。姑娘，你虽年纪轻轻，却胆识过人，以前也救过大家的命，老夫也打从心底里对你尤生敬佩。但从现在起，军中的事务你不用再管了。我不管不行啊，这关系到我的婚姻大事，我怎么能不管呢？哎呀，姑娘啊，婚姻大事不是闹着玩的，必须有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如果勉强凑合的话是不容于世的。我看这件事还是算了吧。元帅大将军，我还以为你可以说话算话，做人公正，你怎么能跟那些张三李四一样呢？说话不算话，至少我还知道什么叫做一诺千金。哎，姑娘，我何时说话不算话呢？你想信用吗？是你儿子答应我，答应了人们亲事。但丁山当时说这是权宜之计啊，当时你威胁他，他也没办法不答应的。又是这个理由啊？那如果我让他光着屁股下山，他会答应吗？哎，姑娘，你说话不能如此粗鄙啊。是，我说话是很粗鄙，你们都有文化，知乎者也是吗？但至少我知道什么叫说话算话。元帅，如果当初他不答应我的话，他会同意吗？之所以他当初答应了，证明他也是愿意的。哎，这是秀才遇到兵，有理说不清。元帅，你是不是嫌弃我？嫌弃我是个山贼？当山贼当然不对，但这并不是理由。理由刚才已经说得很清楚了。好啊，除非你可以承认你们出尔反尔，公布于天下。我马上就走。姑娘，现在外面大战当前，你就别再给老夫添麻烦了好不好？好啊，你让人把我抓起来了。你何必苦苦相逼呢？是啊，何必呢？可是从小我就知道，不管我想要什么，我都要靠自己的双手去争取。我哪怕去求别人，我去偷甚至去抢，都要靠我自己，谁会捧着双手把东西送给你啊？哎，姑娘，你这个说法就不对了。你可以靠你自己的努力去争取换取吗？靠自己努力？将军，如果你跟我一样的经历，连小孩子都冲你扔石子儿，你还会这样说吗？可是我也不知道问题出在哪儿，我也没有错，我只不过就是从小没有爹娘，我只不过是跟狼一起长大。可是我有什么错？为什么所有人都叫我妖女？为什么所有人都讨厌我？我也不是坏人，我不是妖女，我从来没有欺负过别人。
究竟是头什么妖怪，还会喷火？那是黑翼火龙，传说是上古世界的西域怪兽，想不到还有人可以操控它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一定是苏凤请过来的帮手。我想应该是。冰山，你要尽快想办法对付火龙，要不然我军要惨败有归了。好的，我会尽力而为。走，救火去。你们为什么要打他呀？是元帅的命令，请姑娘让开。我不让开。我被打还不是因为你？不要闹了，走吧。我没有胡闹，我不管啊，谁也不准碰我未来的相公，要不然我跟他拼命。好，好。我开始有点欣赏你了。欣赏你啊。冰火姑娘，请不要让我们做难，好吗？不打他不就行了吗？有多难？把他拉开。谁敢碰我？姑娘，别再闹了，这是军营，军营有很多规矩的，对不对？我不管什么规矩不规矩，反正今天谁都不能碰我未来相公。那你就不怕得罪你未来的公公吗？说的也有道理啊。那好吧，我替他受罚，我来替他受。你怎么骑上去了？你干什么？喂，这妖女，你疯了？你这样占我便宜啊！公公，真是，我在替你受罚。你知不知道什么叫男女授受不亲呢？啊，知道吗？我跟你授受不亲，在场所有人谁不知道你是我未来相公？什么相公啊？我什么时候说我是你相公啊？你以为你跑得了吗？怎么这么不要脸呢你？你说谁？我说你不要脸，怎么样？啊，你做得出来就不怕承认吗？我就说你不要脸。你再说一遍。我今后这样一来的话，可保万无一失了。薛伯伯，金定，你怎么也？我知道这样闯进来有违军纪，但我愿与丁山哥哥一同受罚。还有我，要罚就罚我吧。在你们眼里，还有没有军纪存在？哎呀，别闹，别闹，闹什么闹啊？别闹，别闹了。陈贵啊，息怒，息怒。丁山哥哥是因为我才闯入军帐，所以我愿意和他一同受罚。他是我未来的夫君，我愿意跟他同甘共苦。你们两个说什么呀？闹够了没有啊？别就是，快点出去！你说，你怎么说呢？我是未来的夫君，不行吗？你们俩还在吵架？你们什么夫君啊？别说了，放肆！来人，全都给我拿下，每人打30军棍。啊，元帅，这30军棍，爹，等一下。他们两个是来阻止我们的，所以不应该受罚，要罚就罚我一个人吧。梨花姑娘，这里是军营，不是天狼寨，不是你说了算。但是总应该讲道理吧。那个程，喂，人家都叫你什么公什么主？鲁国公老主国。啊，怎么？那个程鲁国公老主国，你都这么大年纪了，再罚他太说不过去了吧？要罚就罚我，我替他们两个受罚。哎呦，够了，你马上给我滚出去！薛丁山，你怎么回事？我在替你受罚，你有没有良心？你是不是男人？好了，都出去，都出去！别妨碍人贵了啊！啊，走！明明是他的错！哎呀，你这个泼妇怎么回事啊？啊，你虽然立了大功，但是你给大家带了多少麻烦呢？啊，你知道吗？说什么？老夫我说什么，罪魁祸首是你，该打的就是你，知道吗？哎，仁贵啊，这样吧，这事儿交给我，交给我老夫了。你继续上缴军情，金莲，来。压出去！打！走！放手啊！出去！走！放开我！哎呀，放开我！妈，你会走？我自己会走。哎呀，快点！放开我！哎呦，我梨花说话算话。趴下！我自己趴。他会法术，应该不会疼吧？对，程伯伯，我们所有人的棍都让他一个人给踢了，会不会太过分了？没问题，咱们这样做也是为了丁山嘛，就让他彻彻底底的讨厌咱们，离咱们而去，大不了呢，回来再给他赔个不是就行了啊。哎，怎么样？啊，
对。梨花呀，现在走正是时候啊！我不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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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走。那我真打了啊！打吧，我害怕。不要打我脸啊！他不喜欢冲。好，好，念在梨花有功之上，这150棍呢，那30棍神棍是不会让我打的。还剩120棍，打个折扣100棍，有请。好，100棍，准备。一，停停停停。停梨花呀，最后的机会了，你要再不走的话，那我可就……我不走，我梨花说话算话。打吧。好，说话算话，够意思，就冲这个意气，再免他20棍。80棍，不啊，八打好。80棍，打是。呀，走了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刘科长，这打了一炮！哥，你看，我已经把太阳拦住了，他现在施不了法术，怎么办呢？我不走，我不走，我不走，我不走。法力失效，轻点，这有太多的人看着呢。我不走，雪地师，你这个不信他，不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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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闯进锁阳城，居心何在？我来跟你谈交易。交易？哼，姑娘，你别捉弄老夫了。当日你在城楼之下，不是高喊着要我们休战，而下嫁薛丁山吗？没错。可是我现在决定不嫁了，我要报仇。你们想用苦肉计来对付我们？薛仁贵啊，你也不打探一下你的对手是谁？你以为你这样就能闯进锁阳城当奸细吗？你想干什么？我要杀你们易如反掌，用得着做奸细吗？我没说错吧？你以为这样我就会相信你吗？如果你们不相信我的话，可以找个人跟着我，看我是不是你们想象中的奸细。要是我们不让你留下呢？哼，如果我想留下，谁能拦得住呢？哼，好，说得好。我想问你一个问题，如果你的答案能够让我满意，我就让你留下来。好，问吧。以你的身手，怎么可以让别人捆着来打呢？我以为我那样做，他们能看出我对丁山的一片真心，对我另眼相看。可是我发现我错了。他们真的相信你吗？女人为了报复男人，什么狠心的事情做不出来啊？更何况苏凤父子正准备把你们赶回京城。话是这么说，别动！够了，你比这些虫还烦呢。谢谢你了。虽然他们不怀疑你，但是
我觉得还是小心一点的好，那个苏凤啊不是那么简单的。你放心吧，小女子法术高强。是很高强，可是经常失灵啊。反正你一个人在锁阳城里面，一切小心啊。嗯，怎么了？你担心我啦？你关心我了？哎，担心战友是很正常的事，我也很担心鲁国公他们的呀。是吗？是啊。不对，你是关心我的，要不然你干嘛处处留意我啊？你还担心我被打疼？你担心我了？小姐，小姐，我拜托你不要自我幻想好不好？这不是幻想，这是缘分，要不然为什么我们两个会在梦中相遇，而且我们还活生生的碰在生活里？你怎么解释？你帮我解释啊。哎，不管怎么样，总之我是不会娶你的，我拜托你放过我好不好啊？哎，薛丁山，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说，我告诉你，我这辈子我就缠着你了，而且我们两个不仅仅是缘分那么简单，这是老天安排的，你明白吗？没那么复杂吧？行，只要我们成了亲，你就知道答案了，你就知道结果是复杂的还是简单的。天哪！火龙我都不怕，我会怕这个吗？总之你答应的事情就不能反悔。我答应了你什么呀？可是当初你没有反对呀，没有反对就是赞成的。你放心吧，我会照顾好我自己的。不过，你就准备娶我吧，我们后会有期。送给你，谢谢啊。喂喂喂，你什么态度啊？我还没有说完呢。喂你，哎呀！要帮我喷火杀人，我肯定给你烤肉吃。你敢在我面前撒野，你活得不耐烦了。我告诉你，这个是你的生路，这个我让你尝尝我的厉害。干嘛这么盯着我？不服气是吧？喷火呀！你喷呢？让我和你这孽种一起死！拿人家孩子来威胁，你也太残忍了吧！他就是一畜生，不配讲仁慈。你怎么来了？我听说你这个火龙特别厉害，我想来见识一下，行吗？当然可以，但姑娘你当心，这畜生可不通人性，随时会向你喷火，那可不是闹着玩的。我觉得他挺可爱的，我不怕。他就是一畜生，不配有什么名字。怎么能这样说呢？至少他跟我们也是一伙的。要不然我给他起个名字吧，就叫他东东。你看可以吗？随便你，随便你，赶紧走走走走走。我想再跟他玩一会儿，可以吗？我告诉你，他可真挺凶的。要没我在这儿看着，你可随时有危险。我从小就跟动物一起长大，我不怕。哼，真是一个怪人。哎，那你自己小心了，被烤焦了可怨不得我。东东，
东东，东东，薛丁山那家伙呢？军中有事要处理，他怕你等，所以让我过来。哦，是这样啊。梨花姑娘，你就因为做了一个梦，所以就要嫁给丁山哥哥，不觉得这样太轻率了吗？开始我也这样问过我自己，嗯，可是跟他相处一段日子以后呢，我会觉得我跟他冥冥中好像有点东西，怎么说呢？对，应该就是缘分吧，就是缘分。除此之外，其实还有其他的原因。什么原因啊？你要问我，我一时之间我也说不上来。反正，我也知道，丁山他对我也不好，还经常骗我。为什么我老是这么委屈自己呢？是啊，这是关系到自己一生的幸福。当然不能委屈自己了。可是，我只要一想到如果我会嫁给别人的话，我心里就特别的抗拒。我总是觉得，我这一辈子只能嫁给丁山一个人。你说这种感觉怪不怪？这，我也不清楚。
多多，你快看，我给你带什么来了。多多，哎呀，多多，你快看呐，你的孩子。多多，哎。我这就放你出去。东东，出去啊！走啊！你怎么不走啊？我们一会儿就回来，我们会回来救你孩子的。这样啊！怎么搞的你？进来也不通知一声，吓死人了你！哎呀，东东不见了！什么东东啊？东东不见了，你干嘛坐在我的床上？火龙东东，火龙东东不见了！嗨，那不是更好吗？苏凤他们没有火龙助阵呢，我们赢定了！好你个头！火龙饿了会把百姓吃光的。啊！就在这儿，东东就是在这儿走失的。我找了一个时辰，还没见到他，所以我才去找你的。你也真是的，东东又不是普通的动物，你怎么可以随便把他带出来呢？哎，你怎么那么说话？有没有同情心啊？东东是会飞会喷火的火龙，每天被关在牢里，你是不知道鸠罗城怎么欺负他，更何况。他的孩子还被他掳走了，每天要做自己不喜欢做的事情。我只不过是带他出来透透气，你有没有同情心啊？如果是你被关起来，你会怎么样？我当然明白。我只是说呢，有时候做事情也得有分寸，做什么都要再三考虑，对吧？不是说你想做就能够做的。哎，你是来帮我的，还是来教训我的？哎，我不用你了，我自己找。东东。东东，哎，到这个时候了，东东，你就别耍性子了啊！反正找不到东东是我的问题，又不是你的问题，你不用这么假惺惺。我假惺惺？我也是很紧张东东的。东东，东东，喂，东东饿了，他会不会吃人呢？啊？如果别人惹他，他会不会喷火啊？啊，应该。他会不会又吃人又喷火？我会不会成为杀人凶手啊？哎呀，东东，东东，哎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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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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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别难过啊！你记着，深呼吸。现在最重要的呢，就是，找回东东嘛。他平时喜欢吃什么？喜欢玩什么呢？梨花有多担心你啊，这个时候还到处乱飞，就算你不喷火烧死人呢，你看看看看你现在这副尊容就已经吓死人了。哎，不是，你听我说，如果不是因为你，我现在还在睡觉呢。